那我们后面啊，先讲一个啊，就是这个。刚才我们看那个啊，刚才我们看那个244页那边啊，那讲到这个显现开发，它是它后面像这个经啊，一百，我们先看这个啊，好，先看149页这里啊，它后面是如佛所说显现开发。啊，那么逆者能救这边啊，那、逆水能救，或求或求能救。那么今日善说圣法，亦复如是显现开发啊。那么我们对照244页啊，它是啊，对照244页啊，它是就后面这边，它是不自欲不毁他正说其意啊。好，那为什么要讲这个呢？因为如果大家有看这个《杂阿含经汇编》哈，那么它后面啊，它就两个解释，一个解释无因，就是我们刚才讲本无种；另外一个解释毁他，这里没有毁他的文啊，啊，其实就是他翻译的不一样啊，就是说这个自赞毁他啊，善说圣法显现开发。那么如果依照他这样的说法，应该是啊，我们说244页这里应该是不自赞不毁他正说其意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佛陀没有去啊，就是没有说啊，我自己说的对，然后那么你那个弟子是怎么样的？他不是站在自赞毁他的，他是站在澄清这个事实上说的啊，就是说不然会觉得让人家觉得好像啊在自赞毁他这样。那因为你看这个《杂阿含经汇编》啊，如果你看《杂阿含经汇编》，那么他后面瑜伽师论的解释啊，他就有一个自赞毁他的这样的。那么我们会对照这个经文，那为什么这个里面没有讲这种？为什么他会讲啊？原来就是在显现开发这边啊。他其实他的文是啊，不自赞不悔，他正说其意。好，那这个让大家知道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刚才要讲的就是啊，这个我们前面讲的，这个是在讲宿命的啊，就是在讲未来的了啊。然后另外有一个知宿命的啊，就是之前我们才讲过而已，啊、我一直找不到144页这里啊。就144页而已啊，这个要对照来看，这两个对照来看，我们会更清楚。因为144页在知宿命啊，我们再稍微再看一下140页158经啊，这里46经这里啊，那么就是说他讲到婆罗门只要啊知道过去的有宿命通的啊，自知宿命，那么通常都是在过去的五蕴身心上。那么现在他说。也一样，他现在从现在的五蕴身心讲到未来的五蕴身心，那么这一经是从过去的啊，他有宿命通，那么他你的宿命通基本上就是通在哪里啊？通在你过去的五蕴身心上面而已啊，你所知的所见的啊。那么所以他说你婆罗门啊，婆罗门假设啊有宿命自是种种宿命啊，那你所知道的其实就不离开你的五蕴身心。那么你过去的五蕴身心，他就后面就跟你讲种种的因缘，它不断在变化啊。你的色，你所谓的色受想行识是怎么来的？那我们把这个经再一样用到你知道未来啊，那个他的弟子说啊，这个人以后会怎么样，会怎么样啊？那么从自己到别人啊，那么通常一样是五蕴身心啊，五蕴身心它也是不断在变化的。所谓的色受想行识啊，它是怎么一回事？好，那从这部经是从过去的五蕴，那么因为你会执着过去的五蕴，所以他说啊，那么你之所以会看到过去，而且你认为执着到过去的五蕴上，那么从这一点，那么你再看你现在的五蕴身心啊，那么你现在的五蕴就是因为你过去执着，你过去就执着你的过去五蕴，因为你现在在执着你的过去五蕴。那么你现在的五蕴怎么来的？就是因为你过去的时候你执着你的过去五蕴，所以你才有现在的五蕴身心啊。那么假设你现在还在执着你的现在五蕴，甚至执着你的过去五蕴，那么你还会有未来的苦，因为五蕴就是苦嘛啊。他基本上在讲这种道理。好，那这里啊，像啊，他其实在前面而已啊，越要找越找不到啊。那其实这个上次我们才讲过以宿命智，这个是所以一个是知过去，一个是知未来。那么从这个知未来这边看，因为弟子是佛弟子啊，那么也很喜欢啊，
很喜欢算命啊，很喜欢预测啊啊未来，然后很喜欢知道过去啊。那么这一个习惯其实很不好。那佛陀很多弟子都有神通，但是神通也不一定准。神通即使他看的是确实，他也不一定准啊。目犍连的神通有时候也不一定准。他说两边打仗，这句啊，两边在打仗啊，他会先目犍连，你看哪一边会打赢啊？那目犍连说这一边打赢了、啊，结果那后来是那一边打赢。啊，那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因为本来是会打赢的啊，但是因为他是怎么看的呢？因为他说人还没打的时候，鬼会先打，两边的鬼会先打啊。那他看哪一边的鬼打赢，他就知道哪一边的人会打赢啊。基本上是这样。然后他说，那为什么后来又输了呢？人家就说目犍连忘你啊，佛陀说他没有忘你啊，他本来是打赢的，后来因为他打赢了，他乘胜追击，他过到那边的国土啊，就打输了。啊，所以即使是目犍连神通第一哈，那么也有很多地方没有预测对。比如说，他说这个人会生男的还是生女的？那目犍连说生男的，那后来也不是生男的啊。那所以他类似像这样的事了 啊。目犍连也没有讲妄语，目犍连没有讲妄语哦。但是因为他随着因缘变化，他又变化了，他看到的是当时的情形。但是后来又变化了，他没有办法。如果可以这样，那就变成宿命论了，什么东西都决定好了。其实不是的，啊，就像了凡四训一样的，啊，那么他有一个可能这样，但不一定。所以没有言有必有，没有这种事啊，所以他才从五蕴身心上去说，啊，你过去到现在也不是从有到有啊，对不对？你过去到现在不是有到有。那现在到未来，为怎么可能是有到有呢？啊，也不可能啊。好，那这是一个。那么从这里我们可以稍微又谈到这个啊，像这个讲这个算命的啦，宿命的这一种啊。我们说印度现在有一个也很厉害的，叫阿兰迪嘛。啊，那大家现在也很多人都注意看阿兰迪又说了什么啊，有说台湾会怎么样啊。啊，特别是说想要知道台湾以后会不会有战争啊，就很多人都很关心这种东西啊。那其实我们不要把这种心思放在这个地方上啊，因为有跟没有其实都是不决定的，都是不决定，它有那个趋向。但是不管有没有，那么不管有没有，那么我们都是要做的事情都一样的，都是一样的。就是什么样啊，就是我们要身口意清净，要诸恶莫作，众生闻之心起意啊，要观有切有为法，如梦幻泡影，要观五蕴无常，苦空无我啊，这个都是一样的啊。你如果啊说有啊有灾难了 啊，那么我要观的就是啊，那么就是我怎么样避免灾难啊？不是啊，那现在就不观五蕴了啊，观涵盖念观音菩萨救苦救难了啊？不对，不是这样的。其实不管以后会发生什么事，佛法很清楚地告诉我们，不管过去曾经发生过什么事，不管未来将会发生什么事，我们现在要做的事都是一样的，都是一样的啊。那要好好的来面对这个世界，因为唯一可以确定的就是，你如果不用功，你会轮回，你会受苦，只有这一件事可以确定。如果你用功的话，你就会少一点苦，你可以解脱，那其他的事都不一定啊。生者必有死，那么有生必有灭，那么在三界轮回里面必然是苦，世间必是苦啊。生者必有灭啊，如果有烦恼必有业，有业必有轮回。那么你要做的事就是怎么样去除烦恼，怎么样不造恶业有肉业，怎么样离苦。不管未来将会发生什么事，不管过去曾经发生过什么事，你要做的事不会改变，你就是这么做而已啊。所以你不要去太在意那一些，但是可以关心一下，大概知道一下啊。那不要心被他绑着了啊。所以你为过去的五蕴所绑住，那么你现在你就会一直，你的心思就会在那里，那你没有办法真正的啊用功修行了啊。那这个是讲到这个神通这一件事。那么因为大部分的人都会认为啊，有神通就是有修行，其实不一定啊，其实不一定。那佛法里面要的真正的修行是智慧啊。那么以前这个
这个讲到这个佛教跟这个庄子里面也有这样的故事啊。庄子里面有一个列子的师父叫做胡子，胡丘子，胡丘里啊，胡子啊，一样啊，这个胡，这个胡很难写啊，胡胡不是这么写的吗？啊、水壶的壶了。到底怎么写的哈？算他的哈，啊，胡子啊，啊，啊，好像是这样啊，我已经不会写了啊，啊，胡子啊，那么或是胡丘里，这个是列子的师父，记载在庄子里面的啊。那么他这个列子也是很有名的一个人啊，他的师父是这个啊，很厉害。但是他跟在他师父旁边修行，修了很久都觉得他师父没有教他什么，然后就像这个婆罗门的弟子一样啊，他那个时候在正果啊，正果一个人叫做季贤。那季贤这个人哦，那么就跟这个人讲的一样啊，这个婆罗门的弟子讲的一样，那么断一个人吉凶我非常准，说你哪一天会死，你哪一天就会死，说你哪一天会生病，你哪一天就会生病，说哪你一天会撞到黄金，你就会撞到黄金，哪里像这样，反正就讲得非常准。那么大家都一开始都出去找他，然后你不去找他，有时候他会跟你讲，所以因为很准，因为非常准，准到大家看着他都闭着，为什么？万一他说出不好的，那就死了。说好的没关系啊，但你万一说哦，我看你三天后会生病了，我惨了啊！不生病也被他吓笑到生病啊！所以后来本来应该大家去找他的，但是因为太准了，所以大家看见他就跑，万一怕他从他口中不知道说出什么来啊，就好像被诅咒一样啊！所以他就去问这个他的师父，他就去问他的师父啊，他说：“那么师父，你看得怎么样啊？”我本来以为他跟他师父说。我本来以为师父已经很厉害了，想不到还有比师父厉害的啊！那么他这个人非常说你怎么样你就会怎么样，他师父就说哦，是这样啊，那你明天叫他来给我看看，说他看你这个人的相他就知道了。 阿弥经里面有一个看骨头的鹿头犯痣，这等一下我们再来讲。那他就跟他说，你明天把他找过来啊，叫他帮我看一看啊。他就去把那个季贤找来啊，就找他找了啊。他说啊，他在看他师父啊，他出来就跟列子讲啊，因为进去看嘛，看一看他师父给他看，他回来就出了门口就问那个跟那个列子说，列子说啊，你看我师父怎么样啊？你师父不太好哦，他没有一点生机都没有，可能过不了几天就要死了啊，就这样。然后这个季贤不是这个列这个他的师父。这个胡子就跟这个他的徒弟说，哦，他怎么说？他回来见了说，走了之后，他那个啊，他怎么说？他说：“师父啊，他就很忧心了。师父，他说你过不了几天就会死了呢。哎呀，怎么会这样呢？他心情就很不好，因为这个人很准，说怎么样就一定怎么样啊。就刚才跟大家讲的，说有必有，说无必无，说成必成，言成必成，言外必言，你死你就必定要死。”啊，说你活不了三天啊，说你的师父看起来活不过三天了 活不了几天就要死了啊。他心里面，毕竟他师父嘛啊，他心里面就觉得很忧心。他师父就说：“哦，是这样哈，那你叫他明天再来看啊。”他明天又来看了啊，他明天又来看，看一看啊，出了这个门口，他的徒弟又问他：“那看得怎么样？”哎呀，你师父还好遇见我，看见有一线生机了啊，那你师父福报大了，看遇见我。啊，我今天看他那个死灰复燃了 就是有还是有一线生机的。然后这个列子听了就很高兴了 就他师父就问他，那他又跟你讲什么啊？他说：“师父，你现在啊有一线生机了啊，就可能不会死了。”哦，他就比较忧心，那我也放心了。哦，他说是这样吗？哦，那么那你叫他明天再来看。哎，明天又来了，
你这边来，他看了一下，哦，然后就来问他，问他说，那你是不是？哇，你现在似乎哦生机蓬勃啊啊，又啊那么气势旺盛啊，你似乎遇见我啊，那个又说我有正能量啊，这样啊，就他越来越好啊。他又跟他师父讲啊，然后他师父就说，哦，这样好，那你叫他明天再来看。就这样看了之后，然后看了之后，然后他看了很久，这次看了很久，然后看一看没说什么，又出来了。他那个列子就问他，那大师啊，那今天你看我师父怎么样？他说你师父哦，有一点点混乱，看不出来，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啊，就一下子这样，一下子那样啊。那么就好像第一天给他看冬天的景象啊，我是举例啊，第一天给他看冬天的景象啊，一片死寂啊，那第二天给他看春天的景象啊啊，然后开始啊有生机，那第三天春夏秋冬一起给他看。他有一点乱啊，到底怎么样啊？看不准。他说：“你的师父心情不太稳定啊，那么所以看不准啊。那过几天等他稳定了，我再来看才好看啊，因为有那种业相啊。那其实那个是心相。好，那他那个师父就又跟他的徒弟说：那他今天又讲什么啊？他说：师父，你的心情不太稳定哦，你是不是啊？那他说过几天再来看他。”他说好，那你明天再把它照来看啊，过几天啊，就过两天好了，你们要再来看。这一次看，他一看到，他不敢看，一下子就跑掉了啊。他说你赶快把他叫住啊，叫不住了就跑不到哪里去了。然后这个胡子就说，那人呢？跑掉了啊。好，那他那个列子就很疑惑，师父你到底给他看什么啊？那就开始跟他讲啊，那讲说我第一次给他看什么，第二次给他看什么。最后啊，他给他看无相之相，他自己进那个境界，他没有看过那种境界啊，他也不知道怎么样，他害怕，害怕就走了。他就觉得这个到底是什么妖怪这样啊，所以他就走了。那基本上就是他的师父就跟列子讲说，你有心相给人家看，所以他才看得到。那你如果是没有，因为你的心就是有时候你去算命的，他也是这样嘛，你去算命的看你的表情，看你的穿着啊，就看你的穿着大概就知道。啊，你是怎么样啊？像以前这个是真实的，可是有一个很富有的老太太，她穿得很好，那大概八十几岁，她穿得很好，然后雍容华贵这样，然后就去算命，因为她就刚刚经过嘛，那个算命的就说：“哎呀，你福报很大哦，你子孙满堂哦，哇，好准哦，你八十几岁穿得这么好，你那个年纪一下子都嘛生十几个人的，到现在每一个人嘛子孙满堂，这个用猜的就猜得出来的啊，对不对？”如果你看你就穿金戴银，又穿得这么华贵，一个老妇人八十几岁了，还穿到这样，哦，然后你坐下来，就我不用知道，我也知道你子孙满堂。以前的人哪有烧生你生你多嘛生十个，差不多八九个，那八九个等到你现在子孙，那多少个了？拜托，对不对？我还用算？我不用算，我用看着就知道。那你穿得这么好，哇，你的家庭，你的家大业大哦，还有好准哦，当然准啊！拜托，你没有一点钱，你跟穿成这样子哦。对不对啊？那这种东西其实有时候是看你的忧愁，像看讲几样也会中一样嘛，对不对？那当然也有一些是它有业相，但是这个还是不一定的哦。我们说那个袁了凡那个，你吃几斤米都给你算出来，但是准不准不是他说了算，是你有没有改变才算不算，对不对？准不准不一定啊。那你要让他准他就准，你不让他准他就不准。为什么？因为未来是缘起的，可以改变的嘛。那像这个胡子，这个也是一样。你看他也很准啊。那佛教里面也有这个例子啊，就是唐玄宗的时候，唐玄宗之后的。那有一个叫做大峨山藏的啊，这个公案大家不难知道。从印度来的，那么他去见那个叫做什么法什么禅师啊？我看一下，好，慧中国师啊，那他禅宗里面也有这种公案啊，慧中国师，南阳慧中国师啊，也很有名，他是一个开悟的人。那么因为有一个从印度来的。
啊，那么自称得他心通，要到这个长岛长安里面啊，因为他有，因为印度很多这种的啊，那包括从印度过来的很多都会这一种啊，看相啊，算命啊，啊，然后有一点点能力啊，基本上都有。然后因为他自称嘛，啊，自称有他心通。那其实真正的智慧圣者不会用这个来炫耀自己，不会。那你会用这样来炫耀，表示说你的道分不到家，你才会用神通来炫耀啊。那么真正有智慧、有修行的人，他即使有神通，他是隐藏的啊，他不轻易让人家知道的，因为会有祸患，会有过患啊。那你炫耀你的神通，就算真的有，真的有，那么就表示你的知见不正啊。从这一点就可以知道啊，所以他是真的有神通，他有他心通，可以看人家的心，因为心相是一种波动，那就好像你输入讯号，电脑就可以显现出来一样啊，他接收得到转换就好了。那这个大和尚这样号称有他心通，那这个去那个宫廷里面，那皇帝把他请过来啊，因为款待嘛，外国来的嘛，而且他是信佛的嘛啊，所以款待他。那么这个唐太宗就请惠宗国师，他是国师啊，从唐宪宗、唐代宗都是做国师啊，就修行很好啊。他说你跟他看看是怎么一回事啊，就勘验他，第一个是不是真的有他心通，然后他是不是真的有修行啊，如果有的话就留在宫廷里面嘛啊，如果没有的话那也不要影响大家嘛。好，那所以这个惠宗国师就说好，然后就把他请过来。请过来的时候就说好，那么听说大师有他心通啊，是真的吗啊？他就说不敢就是了啊，就不敢。好，那这个好，那么既然是这样，那你可不可以看看我现在在做什么，看看我现在在哪里啊？他看了一下就说啊，大师现在在江边看人家划船啊，划龙舟了啊，看人家划船啊，划船进度啊。好，那惠宗国师就说好，那你现在再看看我在哪里啊？他就说这个国师现在在天津桥上看人家耍猴戏啊，就在那边。哦，好，那么啊，这个惠宗国师就说好，那你现在再看看我在哪里啊？他就不断示现那个星象给他看，就跟胡子一样的，就同样的故事。那他都在讲一种道理啊，等一下我们再来讲啊。他说那你再看看我现在在哪里。他说他看了很久啊，都不讲话，看不出来啊，因为他示现那个像没有那个心相，他在想什么他才知道啊。他如果都不想进入那一种极面相里面，他哪里知道，他看不到，他就都看不出来啊。然后后来这个就表示其实他也没那个境界了，其实他那个就是外道的神通而已啊。那所以说他的知见不正，看他会炫耀神通就知道他知见不正了啊。那么所以那个惠宗国师就说啊，那你这个野狐精啊，就是说基本上他是修的不正啊，就野狐禅、野狐精，那么你现在的他心通在哪里啊？那个人才悻悻然的走掉啊。那么从这一点基本上啊，我们他要讲的道理都是说，那么这些东西他其实他却一个未来跟过去，过去确实有那种残留的影像，未来确实有那个趋势，但是从现在来讲，其实五蕴身心，因为我们如果相信这种事，我们就会被他所束缚，就会认为，就会有一种错误的观念啊，宿命论的概念，或是说，那么过去因为本来不一定会这样，但是因为你一直认为会这样，那么一直认为会这样，所以你的心不断不断的在思索思维这样，它反而会促成它的因缘是这样。比如说他说你40岁啊会有车祸，35岁跟你讲你40岁会有车祸，你这5年之中常常在讲我40岁会有车祸，没有车祸也会给你想到有车祸啊，因为什么？自我诅咒嘛啊。我也记得以前我很小的时候，我们小时候父母都会
父母都会被这个，就是都会带小孩子去算命啊。你的一生就写在一张红纸上面了、啊。啊，我记得那我妈妈带我去，我只记得两件事。啊，第一件事都他我说我有水关，啊，会被淹死啊，啊，不知道几岁会被淹死。啊，我现在还没死，就是没有过了，就是过了啊。啊，不知道不一定啊。我记得很好笑，就是说那个他有跟我讲两件事，第一件事是说。我有一个水，不知道第几岁，不知道几岁，就是好像是40岁以前啊，不知道几岁有一个水厄，那要怎么样才能过呢？就是在哪一天啊，那么都不可以见到水，都不可以见到水哦。那一天我妈妈就把我关在那个房间里面，不可以出去哦，因为那一天不能见到水啊，那也不可以喝水哦，那水也就是这样喝，但是就是那一天几点里面都不能看到水啊。那我就记得我们家那个小。房间而已嘛，那以前想说就一间房间而已，全家都睡在那一间的，然后旁边刚好一个窗户而已，那门都关起来了啊，就那个窗户对外的，那小孩子就关在里面，我妈妈千叮咛万交代，你不可以看到水哦，也不要有水，里面都没有水啊，就在房间里面。我那小时候我就跟我妹妹关在一起嘛，啊，小时候小孩子都在里面，那我就很无聊啊，我就打开那个窗户看，死不死那个人拿着一杯水在那边刷牙。平常他也没有这样，那一天他就拿了一杯水到我们那个窗户门口，就在那边刷牙，我就看到水了，糟糕，我害怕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又不敢跟我妈妈讲哦，还好我看了也没有死啊，啊，没有，也没有，他就我就记印象很深刻，那个害怕，本来不会，本来天天看到水不会害怕，可是那一天他就跟你讲，妈妈还特别交代哦，你今天去别再去挖去，别再去用个去哦，就不可以看到水，所以都关起来了。那等我妈妈回来，然后他在做工嘛，那我就关在那个房间里面。全部没有，只有一扇窗户而已。我很无聊啊，在房间里面不知道做什么，很无聊啊，就打开窗户看看外面的。时不时他那一天他就拿一盆水来这边刷牙。真的，我那个时候我很害怕，糟糕了，我会不会死？可是我又不敢跟我妈妈讲，我有看到水哦，我不敢讲哎，但是也没有事啊，真的没有死啊。然后他，我只记得两件事啊，就是这也是一件。第二件，他跟我说：“你这个小孩子哈，有40岁会做官了，至少会做官了啊！我还没40岁就出家了，哪有官可做？都没有官可做。那他因为说我会做官，所以我想说，嘿，以前算命的时候我会做官，所以我那个时候就要去考公家机关，你知道吗？可是我又国中毕业而已，又没有办法考哦。啊，因为他跟我说我会做官，我就觉得那。”我会做官啊，所以我说不定我去考可以，但是我又考不上啊，因为我国中毕业不能考啊，要高中毕业以上才能考。那后来就去读补校啊，有那种高中同等文凭啊，但是就想去考，但是都还没到40岁我就出家了啊，没有官可以做了啊，不晓得会不会做到总统不知道啊。那所以这个算命的我告诉你，你不要太相信了。那很多人，我告诉你，特别是女众特别喜欢算这个东西，啊，有一点准哦，就觉得哇，好准好准。这种东西不要太信。佛陀即使有神通，看的都不一定，就是说阿罗汉的神通看的都不一定完全准，啊，因为它会变化。那么由你的心来决定你的业，由你的业来决定你的果报，果报呈现出来是怎么样，其实它是不一定的，不一定的。那么你要相信这个，因为你如果相信算命的，相信这一些啊这些地理风水的这些话哈，我告诉你，你很容易你的知见，你就会，它就是无形之中就是那一种，就是言有必有，言无必有那种固定的成见在里面。那么你不容易变化，你无形中就觉得你被束缚住了，被这个业束缚住了，你会相信这种东西，表示你的改变的机会，内在改变的机会就比较小，啊，因为你要透过外力来改变，而不是透过你的心。你，因为你如果相信你的心可以决定，那么你就不会觉得由过去的业力，或是由别人来决定我要怎么样，我会怎么样，不是由外在的原因来决定你会怎么样，你要怎么样，而是由你自己决定我以后会怎么样。啊，我以后要怎么样？啊，那么其实是这样的，所以这个我们不要，即使很准啊，就算很准，
你都不要太相信，真的啊。我们说像颜了凡啊，那个跟他算的多准啊，他一刚开始也不相信，后来完全相信，他就失去动力了哦。因为都被算准了，我还做什么？失去那个动力。所以我们如果相信这个，我们会失去那个动力，真的。为什么？啊，你而且你会有被错误的引导，会被错误的引导啊，就好像说哦，你几岁会发生什么事啊？你只能活到四十岁，你三十五岁就觉得我四十岁会死，我四十岁会死啊。那么那一天你就会特别紧张，累积起来的能量那一天会发作啊。那天天诅咒自己嘛啊。那你说啊，你会富有，你就天天等在那边，四十岁你会很有钱。如果说哈，比如说啦，他那个算命的说我四十岁会做官，我就那边等啊，等到四十岁我就做官了，有可能吗？也不可能啊，对不对啊？那你只是说你有可能有那个机会，那你说啊，你说我四十岁会做官，好，我就在那边等啊，我辛苦一点，前面没关系啊，辛苦一点，那么等到四十岁我就做官了，哪有可能？有啦，做里长可能有机会了啊，哈，不用什么的嘛，对不对？那也不是官啊，所以我们哈，其实我相信，即使是很多佛教徒也一样，太相信这种事啊。那另外像类似像这样的事还有一个，就是真理大海里面有一个有说到有一个叫做鹿头饭制，鹿头饭制后来叫做婆奇僧或盆奇僧啊，有说到这个是鹿头饭制。啊，这个鹿头饭制啊，我们讲一下鹿头饭制的事，跟这个也差不多一样啊，就是鹿头饭制有一次跟佛陀啊，那一起走路。那鹿头饭制很厉害啊，鹿头饭制就是他透过一个人的骨头啊，这样敲这样敲啊，这骨头这样敲，他就能够知道这个骨头是男的还是女的，这个人生前啊是怎么死的，是怎么死的啊，然后现在去了哪里，投胎到哪里去了。啊，很准啊，印度很多这种啊，啊，然后佛陀啊，就佛陀要渡他，就跟他一起走，然后就到那个，因为有一个森林是专门放死人的嘛，啊，就有很多骨头啊，啊，因为他们是尸陀林啊，然后佛陀就走，就捡起一根骨头起来，啊，那你竟然那么准啊，然后你就说，那你看这一根骨头啊，他是男的还是女的啊？然后他是生什么病死的？他又是医生哦。他懂医药，懂天文，这个人算蛮厉害的，懂天文，懂医药啊，然后就是又懂音乐，然后又很会做寄送，他是佛教里面后来证阿罗汉寄送第一，用寄送战佛第一的，很会做诗啊。然后这个佛陀就要渡他，就跟他一起走，然后说啊，你看这根骨头是男的女的？他敲一敲说啊，这个是男的啊，然后。他几岁死啊？然后他现在三恶道啊，佛陀又走一走就捡起来啊。那你看看这个骨头啊，是男的女的？他说这个是女的。那他是生什么病啊？他难产死的啊。然后几岁啊？难产死的啊，大概这样啊。然后死了之后，他现在去哪里啊？他现在做畜生啊。他里面有讲啊，我是大概说了好。然后他又走一走啊，佛陀就认可啊，因为佛陀也知道啊，但是佛陀不用敲就知道，他要先敲，他听那个声音哦，他要听那个声音他才知道啊，那声音里面不知道什么讯息，不知道啊，那么反正他就是听声音他就知道啊，然后又拿一个骨头就来敲啊。那这个人是怎么死的啊？这个人是男的女的啊？这个是女的啊？然后他怎么死的啊？那生产之后身体太虚弱啊，饿死的啊，又身体虚弱，然后没得吃，饿死的。他说：“啊，这个人去哪里？哦，那这个人啊，升天了。那他为什么会升天？哦，他又再敲一敲。哦，他持五戒十善升天的。啊，那有些做人啊，有些升天，他就给他大概敲了五六个。啊，然后还有一个啊，他说：那你再看看这一根啊，那这个是男的。”啊，然后他是怎么死的？他被害死的，年轻的时候被害死。然后他到哪里去了？哦，他升天了。被害死的人怎么会升天呢？啊，
那么就是他有他说这个人被害死之前，那么受了八关斋戒，啊，所以他现在升天了，啊，佛陀就认可。好，他走一走走走，他佛陀不知道从哪里拿出一根骨头出来，啊，听说去其他地方用神通拿过来，啊，阿含经是这么写的说的啊，说拿一根骨头再给他敲看看，那你看看这个骨头是又是去了哪里，是什么人，是什么人，什么病死的，然后去了哪里？那个鹿头饭支啊。啊，又叫做盆奇蛇，又叫做婆奇蛇啊！在《阿含经》里面，《杂案》里面有一个也专门写他的啊，就是寄送。他敲一敲，敲了很久很久，他都不晓得是男是女，去了哪里都不知道啊。那佛陀就跟他讲，这个是阿罗汉的骨头啊，所以他当然不知道啊，他没有办法，就跟我们刚才讲的故事差不多一样啊，因为他已经入了涅槃，他没有那个相可以给他啊，所以他即使怎么敲也敲不出来。那这个鹿头饭支就觉得哇，这个佛法怎么这么殊胜？还有我不知道超越这个东西，超越他所看的都是有相的、有肉的，他看的都是有相有肉的，还有无相的啊。佛陀就跟他稍微说了一下，然后他就觉得啊，这佛陀这个佛法真好，后来就跟佛陀出家，后来证了阿罗汉，那么非常很会做寄送赞叹佛陀啊，然后又是有叫做婆奇舍了啊，或者叫做盆奇舍啊，那么这个也是这样。啊，就是说我们从很多的例子里面，那么我们要记得了，就是说因为佛法里面会夹杂很多这种讯息，真的，以前我记得我去国外上课的时候啊，你这样讲经哦，没有什么人来听哦，差不多啊，我去讲课算是很多人听了啊，大概就七八十个，那有一个，但是有一个会算命的去哦，有七八百个，车都没当地方停啊，大家都来算命的嘛啊，你大师啊，你帮我看一看啊，我的姻缘在哪里啊，我的家庭好不好，我做什么事业比较会成功啊，然后大家都喜欢这样。那么他不问，他不从因下手，他就直接要希望你看他什么什么，就非常多。那么很多人就有时候不晓得真的假的，其实他就是啊，就是会卖弄这一些，但是有些是假的，有些是假的，那很多很多都这种，就很人就很好骗了啊，那所以不要太相信这种东西，尤其佛法里面会夹杂很多这种东西，佛教里面夹杂很多这种东西啊，告诉你过去生啊是怎么样啊，那如果你照我的话做，未来生会怎么样，其实佛陀会跟你讲很清楚啦啊，那但是我们听是听啦 啊但是大部分相信的还是啊，就是这些外道，我看见的啦啊，就是大部分相信的还是外道啊。比如说我就记得啊，好几十年前的了啊，那么台湾有一个法师去到这个马来西亚啊，因为我常常去那里嘛，那佛法告诉我们啊，没有错，我们有业，那我们要怎么样消除我们的业呢啊，透过忏悔嘛，透过行善嘛，不造恶业嘛啊，是这样的。但是这种方法比较辛苦嘛，《言喻经》里面说太严就加水嘛，啊，你的善法不断的增加，不断的增加，那恶法不断的减少，就是你不要造作啊，那过去已经造作了，不要让它成熟，就这样嘛，啊，你就诸恶莫作，众善奉行，已经做了没有办法，没有办法收回来，也没办法消除，你不要让它成熟就好，没有做的不要再做了，啊，那么善业没有做的赶快做，已经做的继续做啊，就这样嘛，啊，那。他就是这个方法而已，没有其他的了啦。啊，你透过你拜忏要消业障，没有啊。他只是让你拜忏，是让你造业的心消除，不是让你造的业消除啊。所以我们要知道哦，这我们有时候观念错误。比如说啊，我们现在中国佛教很流行拜忏，拜忏不是不好。是你的心态不好，不是这个忏不好，不对哦啊！我们先看，我们有很多拜忏，尤其是宋元明清之后啊，流行拜忏。那拜忏基本上，我们有很多忏嘛啊，三昧水忏啊，梁皇宝忏，药师忏啊，梁皇宝忏啊，三昧水忏啊，药师忏，金刚宝忏，反正很多了啊，地藏忏啊，药师宝忏。啊，然后地藏啊，非常多了，这忏法太多了啊。那么
像八十八佛大忏悔文，他也是忏啊。好，那不管你怎么忏，那么我们要知道业的原理是这样啊。假使百千劫所造业不亡，亡业要亡要什么样啊？要受过，他才会没有。那么拜忏，拜忏只是让你忏，是忏其前欠，它基本上叫做忏悔啊，它重在发怒嘛，忏其前欠。你过去所造的悔不再造，悔不再造应该是这样的啊，为什么悔不再造？好，那么我们知道业的原理是这样啊，那么你做了它就有啊，那么你只要做了那么就有。但是有这个业，不管是三业二业，有这个业它要成熟才会受报，要成熟才会受报，要成熟才会受报。那么一受报这个业就消失啊，要成熟相续做，相续做才会成熟。就是你一再的做，那如果是重业的话，做一次就会成熟，重业的话一次就会成熟。那么其他的业要相续做才会成熟，那成熟就会受报，那受报之后这个业就会消失，受报之后这个业就会消失，没有受报以前业不会消失。假使百千劫所造业不失，就是说他没有受报，他的业百千劫都不会消失啊，这个是佛法说的。好，那么所以你只要是有做的，那么你成熟他就有，那么他会报，他要必须要成熟才会受报啊，所以他告诉你忏悔是你成熟是你再继续做。那你为什么会继续做呢？因为你不知道这个是错的，或是你知道虽然这个是错的，你没有力量去控制它改变它，你继续做，你不以为意。一个是你不知道所以你继续做，因为无知嘛，我常常讲因为无知而犯罪，因为无力而犯罪，因为无奈而犯罪，那就这样嘛。你会造业，第一个最大的原因就是无知，无知会继续做，有因缘你就一起做一起做一起做啊。举个例来讲啊，这个你家有这些蚊蝇蚂蚁非常的多，那么你因为它会带给你困扰嘛，所以你最常见的，我们小时候是这样啊，杀虫剂有没有啊？就喷着喷啊，然后能够大量一次的毁灭它们就最好，想办法有没有？一样啊，像以前我就记得我们家有那个很多蚂蚁，我爸爸都拿那个报纸拿起来就整个烧掉啊，然后那个洞里面就拿那个热水或是拿那个洗澡水全部灌进去，让它全部死啊。以前我们也这样啊，大家都这样嘛，出害虫嘛啊，人人有责嘛啊，对不对啊？那个后来那个捕蚊灯有没有啊？啪啪啪啪啪，哦，听到那个蚊子被蚊子叮的时候很气恼嘛，打每次打自己的时候多，打蚊子的时候少嘛啊，都是这样，所以就很气，就看到那个捕蚊灯哦，啪啪啪啪就很高兴了啊啊，其实那个都是业啊，但是你不知道啊，所以你就每次做，你又起欢喜心哦，又说做，那个轻业会变重业，欢喜做又没有后悔的心，轻业会变重业，做欢喜做，那么做后没有后悔，这个都会让轻业变成重业。好，那因为你不知道嘛，所以无知犯罪最快。那么虽然知道了，可是你无力，你就也不以为意，或是你没有起那个心要去控制它，那么它也会相续，相续就会成熟，成熟就会受报。这个是佛法跟我们讲的，我们知道了之后，你要控制，要克制，那么所以你就不会再继续做。那忏悔是让你起这个心，让你这个你知道，所以忏悔重在哪里？重在发怒，发怒就是我自己知道这样是错的，你必须要自己知道我这样做是错，为什么要这样？所以说我某某，我在什么时候啊？我因为怎么样，什么原因啊，造了什么恶业？那么我现在在佛前忏悔，我现在向佛忏悔，愿佛听我忏悔。我因向佛忏悔的缘故啊，那么我的内心，我现在内心不再有那个忧悔清净了啊，不是没有业哦，不是没有业，我不再有那个造业的心，悔我以后我向佛承诺，我以后不再做了啊。那么我向佛忏悔，因希望佛听我忏悔，我因向佛忏悔的缘故啊，那么还得清净，不复更作啊。以前我在佛前都是这么念的了啊，但是就是他要
我自己知道我在佛造了什么业，那么我现在向佛忏悔，那么我因为向佛忏悔的缘故啊，那么还就是还得清净，我的内心啊不再有忧悔，那还得清净，我不再有这种造业的烦恼，我以后不复更做啊，不会再做了，我向佛许诺我不会再做了，那这个是忏悔。那么我们的忏悔就是把所有从杀父杀母开始列下来，那你看看哪，你换了其中哪一条嘛？但是大部分我们就是照着念一遍，因为这个都不是我做的啊。你会这样学的啊？因为我这样拜啊啊，若杀父杀母，这个都不是我做的、啊，跟我没关系啊。你会有忏悔心吗？那你也不知道你错在哪里啊，真的。但是你如果从红中里面找到一条，哦，这个我要好好忏悔啊，我为什么要？那你要想，我为什么会造这个罪？我是基于什么原因？那造了这什么罪？那么重点是发怒，然后认错啊！发怒就是为了你认错，你自己明白，自己知道我这样做了，我做了这件事，你自己说的吗？你自己讲的吗？我自己说了这件事，那么就是重点要让你知道，然后后面一个重点就是我不会再做，我不会再做了。那这两个你如果没有做到，你的忏悔作用不大。第一个认错，第二个改过。好，那它重点在这里，拜忏。所以他是要让你有认错的心，你既然知道，就是我们前面讲的未患离，你要知其过患，有没有？而能什么远离，不复再做，其实是一样的啊。你以为其实都是一样的啦，道理都是一样，知其过患而能远离，他就是要让你进入未患离啊。那么厌离欲灭尽，他要让你进入这个次第，修道的次第。那你如果没有，你只是啊就这样念啊，就是就大家都种什么啊，就种那个仪式啊，种那个形式，我就跟着念，我的罪就消。不是，他不是消你的罪，拜忏不是灭你的罪，他没办法灭啊。你的业，他不是灭你的业哦，你要受的罪不是，他没办法灭你的罪，他是灭你犯罪的心。那么因为你犯罪的心没有了，你这个罪还没成熟就不会成熟，不会成熟就不会受报。重点在这里，即使佛都有九罪报，阿罗汉都要受报，他怎么不灭？对不对？目犍连迦留陀也是怎么死的，他怎么不灭这样的罪？佛陀都有九罪报，他怎么不灭？照理讲要灭，他灭的他一定灭的啊，对不对？没有，也要受报。你看这个护持佛陀的两大国王，频婆娑罗王、波斯匿王怎么死的？他造那么大的福报，他怎么不灭？成熟的业没办法啊，所以故作业必受报。你说佛可以灭你的罪？佛没有灭你的罪，佛是告诉你，你继续这样做，你会有什么罪？那么你这样做，如果成熟了会有什么果报？果报就是罪，叫罪报嘛。你会有什么样的果报？你会受什么苦？那么你现在还没成熟以前，不要让它成熟；没有做以前，不要做。他讲这个吗？啊，就是苦的部分了、啊。那乐的呢？没有做，现在要赶快做，不然以后不会有，对不对？啊，解脱啦、啊，快乐都这样嘛。已经做了，要相续做。你没有成熟，善业也这样，恶业也这样。你没有成熟，他就是不受报。那你只有相续做才会成熟，而且是用心做，故作业，你有故意的。所以佛陀人家供养他，他怎么念？所谓布施者，必获其利益。他是在讲布施一定会有布施的果报，但是会不会成熟，有一个决定，你有没有续续做。第二个，你有没有真心做？若为乐故施，有没有？假设你是，我是为了要得乐报，所以我来布施的，那么会跟你的心愿相应啊！你这个故意做的，它果报容易成熟，故作业必受报，就比较可以成熟，因为它是身口意由意推动的。如果是无意的，它还是会有，但是它的果报没有那么成熟啊，就可能重轻不一样。所以它只是告诉你，并不是佛陀把福报给你，不是，他肯定你。所谓布施者，必获其利益。布施有布施的果报，不管人家知道不知道，布施都有果报啊！我布施给僧团，僧团我布施1000块，僧团给我写100块，那我的果报是1000块还是100块？1000块啊！那我即使没有写，我就没有吗？也不是啊，
也是有啊，那一样啊，啊，那罪也一样，福也一样。不管人家知不知道，不管人家知不知道，有就有，没有就没有。但是有，他相续才会受报。所以拜忏，它最重要是让你没有那个造业的心。你知道错了嘛？而且你知道你继续做的时候，你会有什么果报？没有那个造业的心，即使受报，你都会安心受报。为什么啊？这我自己做错啊，可以怪谁？对不对？所以你会安心受报。如果你不安心受报，会发生什么情形？会在造业，不甘愿嘛？不甘愿会在造业啊！啊，那所以他是让你知道啊，这是你的错，你要安心受报。那没有受报，他不会再受报。为什么？不成熟嘛？所以阿罗汉有很多业啊。那么只有成熟的会受报，没有成熟的他也不会。那所以忏悔的原因不是在忏你的罪，不是在灭你的罪，是在灭你那个会造罪的心，让他不起。你怎么样可以不起？你本来不知道，现在知道的嘛。你本来没有力量，现在你努力修行，让心有力量嘛，可以控制烦恼，所以可以觉察烦恼。你知道造业嘛？可以觉察烦恼，可以控制烦恼，可以调伏烦恼，可以断除烦恼，那你哪会有业？那你如果不这样做，你天天拜忏，你天天拜忏，天天造业，那你忏的是在忏什么？希望佛帮我灭罪。我告诉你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，没有这种事。佛不管你拜什么忏，都没有办法灭你的罪。要灭的不是罪，灭的是犯罪的心，造罪的心。那个心如果灭了，以前成熟的受报就受报，你不会再造罪。那个没有受报的，因为不相续，他也不会成熟。那么成熟了，因为没有那个心，后续的心，所以重罪会轻受啊。那其实就是这样。那你在受的时候，也比较不会有再造罪的机会。那重点是这个，所以拜忏的意义不再灭你的罪，是让是在灭你造罪的心啊，让你知道啊，所以告诉你这些罪，这些罪有这些果报，有这些果报。那么你以后不要再做了啊，我不复更做啊。要这样，但是有时候不是说我以后不再做就不做了，没有，有时候也没办法啊，那控制不了，烦恼做主嘛。那你就会知道哦，现在是烦恼做主，我被烦恼拖着走。所以你要想办法，在还没起烦恼的时候，要让自己的心有力量，要时时对照这个，时时对治这个烦恼，那变成控制烦恼到调伏烦恼，从觉察烦恼到控制烦恼。控制是不让它扩大而已，你没有办法调伏它，让它变缩小，没有办法。那所以后来就变控制到调伏，让它缩小啊，然后再办后来帮它断除。那么所有的烦恼断除了，这叫超越。那基本上就是这个程序嘛。那还是要经过未患离患啊，你不断，你要知道这个过患。拜忏是让你知道它的过患。那我们不洗澡，我们都会幻想啊，我们参加了这个忏法之后，我们的罪都消了。我告诉你，一点都没有消啊，不会消。已经有的罪，已经有的业，它不会消失。已经有的业不会消失，消失要受报才会消失。但是不是所有的业都会受报，要相续才会受报。善也这样，恶也这样啊。那所以什么叫做精进啊？那么已经有的善法要相续啊。那以前很会帮助别人，那自从帮了别人，被别人骂之后，以后再也不帮人了，善法断掉了。以前很慈悲，现在不慈悲了，慈悲都是伤害到自己，以后再也不慈悲了。那么这个慈悲断掉了，那么你本来要因为慈悲得到的果报，就渐渐没有了，啊，就停在那里，它也不会消失哦，它就停在那里，啊，那你本来很有智慧的，本来很有智慧，学习佛法很有智慧的，后来开始相信这一些有的没有的，啊，然后开始智慧偏掉了。从出世间又慢慢染到世间去了，从正见又慢慢到邪见去了。以前累积的那个智慧功德开始作用不大了，开始变成邪法相应，邪见相应了，开始相信这些有的没有的了。然后慢慢这些就成熟了啊，本来是跟佛菩萨相应，现在跟鬼神相应了。然后慢慢感应就多了，相应变少了，跟佛法的相应少，跟鬼神的感应多了。那这边的就赶快先成熟，先成熟之后，后来啊，可能有一点痛啊，什么样？死后到哪里？死后到鬼神道里面，
啊，就这样啊。为什么？业相应嘛，哪里来的？你自己做来的啊。那现在我们佛法里面就是你少跟这些相应啊，不要常常相信这些了，真的。即使是佛教徒哦，不管在家出家了，我看的了，特别是女众特别容易相应啊，情感特别重嘛，而且不确定性、不安全感特别重，所以总是希望有这一种，那么能让自己比较好像有希望一样，不是？不要太相信这种东西，真的。啊，佛法你越相信这种东西，你的心就因为就觉得你不在这边，就在这一边嘛，不是世间这一边，就是出世间这一边嘛。你本来都在这一边，走，你不要小看这种哦，一步一次一步，一次一步，相信一点，相信一点，不知不觉就走到这边来了哦。那你再看那一边很远哦，不熟悉了哦，那边的力量就没有了哦，因缘嘛，业嘛，那都在这里造业，心在这里，业就在这里。业在这里，缘就在这里，果报就在这里。那边虽然也过去也有造作，所以六道你也做过善事啊，那为什么会堕恶道？那后来跟恶道接触的比较多嘛，造的烦恼比较多嘛，业比较多嘛，恶业比较多嘛。那你也造过恶业啊，殃绝摩罗杀了那么多人，他如果没有改变，他要堕恶道的。他后来改变了，他也证了阿罗汉了，那一样的道理啊。那么所以你说一定会怎么样？那如果我们现在来看殃绝摩罗，还没看到遇见佛之前，这个人一定会下恶道，对不对？谁说一定？没有一定啊，没有一定啊。如果那个时候给我看到，那么我觉得这个人以后铁定会下地狱，杀了那么多人，但是有吗？也没有啊，啊，所以这种就是他业还没成熟之前，他先改变他，不要让他成熟了，啊，所以讲到后来就变成临命终之前，讲到临命终之前你要改变，但是临命终其实都很晚了啦，没有力量了。但是为了给你希望，临命终之前你能够生一个善法，生个能够念一句佛号就能够改变，我告诉你那个力量已经不大了。你要活着的时候改变，不要要死的时候才要改变，那是不可能，死后才去改变那更不可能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现在都种在这里哦，然后也不要说啊，像我们现在这个就是说，你不要说要透过别人来改变啊，透过佛菩萨来改变啊，佛力加持啊，没有，自己改变啊，佛不过告诉你方法而已，佛不能，我们在讲佛不能灭你的罪，佛是告诉你什么可以做，给你证件，知道这个可以做，这个不能做，这个做了会有什么果报，这个不做会有什么果报，就证件就有善有恶也有报嘛，就讲这个嘛啊。所以你这个你先知道了，知道了之后，那么你照着依教奉行，照着这个做，欢喜信受依教奉行，那么自然而然就消灾免难，因为灾是一种果报，灾难是一种果报，那么增福延寿，福跟寿是一种果报，它不是你念来的，不是你求来的，不是你拜来的，不是你拜忏来的，不是你念佛来的，不是你持咒来的，不是你诵经来的，就是你修行来的。那么你要了解这个道理，你不了解这个道理，天天都在期望透过我的虔诚啊，那么透过我的虔诚，透过我的祈祷，那么诸佛菩萨啊，佛力加持啊，让我顿时增加一甲子的功力。我告诉你，你想都不要想啊，那么不要做这一些无意义的想。那么你这样想久了，很容易跟鬼神相应，因为鬼神会窥测你的心意啊，他会窥测你的心意，他就会来诱惑你，那么弄一些鬼神伎俩，然后让你看见什么，让你听见什么啊，让你想见什么，你惨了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就变成。虽然不是鬼神附身，就是鬼神随身 啊，因为身在哪里就随你的心 啊，因为你跟他相应嘛，这个很重要啊。因为大部分我看很多佛教徒那么非常相信这种事，不要太相信这种事，要相信一切都是依业啊。那么业是什么？业就是心造作的嘛，心造作的，而且是你清楚明白的心造作的更有力量，你故意做的，你用心做的，那么更有力量。那么我们要把这个心用在佛法上面，不要用在鬼神法上面啊，这个是很重要的。好，因为时间到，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里。好，大家合掌回向，愿以此功德普及一切，我等与众生皆共成佛道。